大部分95%的都是留守儿童。大家早上好啊！现在是北京时间早上的8点整哈。我们刚刚从这个乡下开车准备又去镇上了。昨天晚上老爸打电话给拉哥，说那个大侄女咳嗽的厉害，可能要去我们那个吉水县城住院。当时小孩子的咳嗽就是老人家没有太注意，他说从年尾咳到现在，一直咳，然后也买了那个感冒药吃，不见好转。然后不是前些时间又去镇上了嘛，去镇上读书，打了好几天的针也不见好转，然后现在只能去吉水县去那个大医院看要不要住院先。现在我们就去镇上去接他们。东西拿齐了没有？拿背了个包去。拿下来，拿下来。没拿个水壶去，到时候要喝水。拿了水壶装多的。啊，你今天跟老师请假了没有？哎，真的是。走了，我们走了。上车，上车。你看不到他吗？有抓的不？哎呀，刘师傅，那技术杠杠的了哈，啊？还在学习中。那夸一下你也没飘啊！到喽，还睡觉啊？哇，这医院蛮大的呀哈，那个，那边是大门口啊。离别你越久，我的思乡情更浓，数不清多少个春秋，想起你心就会痛。秋雨来不及滴落，心渐渐向你靠拢。谁愿孤独浪迹天涯，消失茫茫人海中。漂泊的日子，只有漂泊人最懂。沉浸我多年的心事，渴望与你早相逢。每当故乡云飘过，飘进我不眠梦中，追逐风吹来的清香，编织你美丽面容。漂泊的人在问谁美梦，谁不想拥有一片天空？为谁相从难，酸甜苦辣在心漂泊的人在问谁美梦，谁不想拥有一片天空？哭一点累一点算什么？背井离乡是为追求，一生只为一个全市检查。上来，下班了。漂泊的日子，只有漂泊人最懂。沉寂我多年的心事，渴望与你早相逢。每当故乡云飘过，
也许有天气，追逐风吹来的清香，印着你美丽面容。漂泊的人在问谁美梦，谁不想拥有一片天。这个拿过去。为实现理想，总难免酸甜苦辣在心里流。漂泊的人在问谁美梦，谁不想拥有一片天空？苦一点，累一点，算什么？背井离乡，是为追求，一生只为一个梦。漂泊的人在问谁美梦，谁不想拥有一片天空？苦一点，累一点，算什么？背井离乡，是为追求，一生只为一个梦。回去了，好，老爸。你又当时打电话。子琪，我们回去了，只能回去了啊，拜拜。你要在这里乖乖的哈。刚刚帮那个大侄女办好了住院手续哈，真的是整整跑了一上午。现在是2点13分哈，我们从8点钟哈，8点整从那个乡下出来，好不容易来到这个县城哈。但是这个医院太大了，真的，我目前为止才刚刚坐下来啊，跟拉哥坐到这个大门口，因为已经办理完住院了，我们也放心了。医生他说最起码要住5天的院。前面老爸以为是那个什么淋巴结，对，结果现在对在巴都镇上，人家那个医生诊所那里说是淋巴结，他这里做了 B 超又说不是。你看年底这个小孩子感冒咳嗽真的是要特别关注，从去年年底到现在都肚子也痛，然后又咳嗽，就老爸老妈他们都没有把这个问题重视起来，拖到现在，不是说拖到现在，而是也有一直都有去药店或者门诊拿那个感冒药吃，但是一直都不见好转。因为打了4天的点滴，打了4、5天的点滴都不见好转，后面昨天晚上就叫我们说车到县城来，真的现在小孩子感冒咳嗽是爸爸妈妈不在身边啊，是很麻烦。本来老人家这个东西他们也不懂这个东西，是不是啊？像我们镇上的话又是一些小诊所来的，有些医生那个技术也有关系。好彩的是我们在家那个，要不然老爸老妈都怎么搞，真的。然后从镇上到这个县城路又远，哥哥跟嫂子又在外面打工。怎么说呢？兄弟姐妹们也不要去喷我哥哥跟嫂子哈，因为他们也是迫于生活的无奈没有办法。如果是说在家里能赚钱的话，谁愿意跑出去颠沛流离嘛？是不是？还把小孩2个那么小的小孩子给公公婆婆带，是不是啊？都不忍心的，是不是啊？都是自己的骨肉，是没有办法。可能好多兄弟姐妹们会说，哎呀，钱是挣不完的，怎么样的？但是这个不一样，像哥哥又有房贷，然后2个小孩子开支很大的，尤其那个大侄女，就是从那个药罐子里泡大的一样。不是这里感冒咳嗽，就是那里肚子痛，要么就是这样那样的，反正问题一大堆，这些都是开支啊。然后哥哥的那个工作工资又不高，所以说我如果是把这期视频发出去啊，希望兄弟姐妹们不要喷哥哥跟嫂子啊。你看农村大部分95%的都是留守儿童，除非说很多那种没有父母帮衬的，就只能说留下那个妻儿在家，妻子照顾孩子。如果是有像乡下有父母带，有父母带的话，都是老人家跟儿童在家里的，都是做留守儿童的，这是农村的普遍现象哈。真的，今天搞了一上午，
我脚真的是都没着地，累呀、我的脚都不是我自己的一样。这个医院太大了，东跑西跑，东跑西跑，还1、2、3、4、5楼全是要靠脚走去的。像那个住院部就有电梯，其他的都是爬楼梯。我们也要回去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